打电话叫我过来，什么事啊？哎，过来啦，这里有那5万块钱，你拿着。你给我这么多钱干嘛？当生活费了，你要去买衣服，做美容，好不好？没事的话，跟你这么小姐妹们去逛街，好不好？真好。去吧，去吧。那我先走了。去忙吧。老公，给我10万块钱呗。上个礼拜不才给你5万块钱吗？干嘛？你想留着钱给别人花？你看你这话说的，我也不是那样的人呀。你天天外面应酬，吃个饭1、2万都舍得，问你要个10万，干嘛舍不得啊？留着给别人花？没有啊，那不是出去谈生意应酬吗？你看你这话说的，平时你看你有空的话，你愿意我不都把你带着吗？是不是啊？不是家里开销嘛，小孩子、老人、保姆不都要钱的嘛？好吧，给你。我这里有张卡，里面有20万，你看你省着点用，不是省着点用，指的是什么意思？该买的买，不要做冲动消费。我知道了，我会省着点花的。那我先走了。好，慢点啊，注意安全。拜拜。今天下雨了。老公，来干嘛？跟你商量个事。你说。看上一套房子，然后跟你商量一下。看上一个房子，我们家不是有2套房子，住不过来吗？对呀，有2套，但是这套房子我喜欢呀，就想买一套房子，然后写自己的名字，给自己一个保障。什么2口子过日子写你一个人的名字，你是怎么想的呢？不是你现在公司做的这么大，然后外面天天应酬，指不定哪天就被哪个小姑娘拐跑了。你看你这么说的，我们在一起生活这么多年了，我是那样的人吗？平时去应酬的时候，能把你带着就把你带着，只要你愿意，不都把你带着吗？啊，不行，我就要，买不买嘛？好，听你的，你开心就好。是你好。多少钱？你看中的那套房子？320万。这卡里够。谢谢老公。路上回去注意安全。好的。你早点回来吃饭哦。哎，王哥。那个银行都给我打电话了，你看我帮你担保的那个贷款，你什么时候给他还掉呀？银行最后的通知都给我了，不然就要起诉我了。这个事情啊，现在我也没办法，我这东西揭不开锅，兄弟，我现在帮不了你啊，你自己看着办吧。喂。那彭总，这不兄弟啊？喂。谁呀？我黄鑫啊。啊，怎么你说？那个，你看我的情况你也知道，然后你看看你这边最近方不方便？啊？什么？我这信号不太好。喂，那个彭总。信号不太好。彭总。信号不太好。黄总，这是我们公司现在的情况。然后如果再不存点证据的话，工资就发不了了，然后银行也会起诉我们，这公司也就……怎么愁眉苦脸的？来了。发什么愁？没有。再给我5万块钱呗。5万块钱，你看这样行不行？我现在那个给你转1万8，我自己留你2000块钱，行不行？我卡里现在只有2万块钱了。不行，我就要5万。你看你要么你还我2天。还什么还啊？我现在卡里就2万块钱，给我留2000块钱，叫我加油，好不好？你现在还不肯跟我说实话？你给王哥在银行担保的贷款，你跟我说了吗？你都知道了。我还是听现在那个财务小刘跟我说的，现在公司发工资都发不出来了，你也不跟我说，你没有当我是你老婆啊？我不想让你担心，我知道你天天在家里照顾孩子，照顾老人很辛苦，老婆对不住了。这张卡是你平常给我的零用钱，我都存起来了。还有这一张是你给我买房子，我把房子已经卖掉了。啊，你就把房子卖了？那不然呢？我相信这些钱也可以帮你渡过难关。如果实在不够的话，我去我娘家借。对不起，那你跟着我当民宿吧。没关系的，夫妻本来都共患难的。就算你一无所有了，我也会陪你东山再起的。谢谢。
哎，过来啦，这里有那5万块钱，你拿着。你给我这么多钱干嘛？当生活费了，你要去买衣服，做美容，好不好？没事的话，跟你这么小姐妹们去逛逛街，好不好？真好。去吧，去吧。那我先走了。去忙吧。老公，给我10万块钱呗。上个礼拜不才给你5万块钱吗？干嘛？你想留着钱给别人花？你看你这话说的，我也不是那样的人呀。你天天外面应酬，吃个饭1、2万都舍得，问你要个10万，干嘛？舍不得啊？留着给别人花？没有啊，那不是出去谈生意应酬吗？你看你这话说的，平时你看你有空的话，你愿意我不都把你带着吗？是不是啊？不是家里开销嘛，小孩子、老人、保姆不都要钱的嘛？好吧，给你。我这里有张卡，里面有20块，你看你省着点用，不是省着点用指的是什么意思？该买的买，不要做冲动消费。我知道了，我会省着点花的。那我先走了。好，慢点啊，注意安全。拜拜。今天下雨了。老公，来干嘛？跟你商量个事。你说。看上一套房子，然后跟你商量一下。看上一个房子，我们家不是有2套房子，住不过来吗？对啊，有2套，但是这套房子我喜欢呀，就想买一套房子，然后写自己的名字，给自己一个保障。什么2口子过日子写你一个人的名字，你是怎么想的呢？不是，你现在公司做的这么大，然后外面天天应酬，指不定哪天就被哪个小姑娘拐跑了。你看你这么说的，我们在一起生活这么多年了，我是那样的人吗？平时去应酬的时候，能把你带着就把你带着，只要你愿意，不都把你带着吗？啊，不行，我就要，买不买嘛？好，听你的，你开心就好。是你好。多少钱？你看中的那套房子？320万。这卡里够。谢谢老公。路上回去注意安全。好的。你早点回来吃饭哦。哎，王哥。那个银行都给我打电话了，你看我帮你担保的那个贷款，你什么时候给他还掉呀？银行最后的通知都给我了，不然就要起诉我了。这个事情啊，现在我也没办法，我这都揭不开锅，兄弟啊，我现在帮不了你啊，你自己看着办吧。喂。那彭总，这不兄弟啊？喂。谁呀？我黄鑫啊。啊，怎么你说？那个，你看我的情况你也知道，然后你看看你这边最近方不方便？啊？什么？我这信号不太好。喂，那个彭总。信号不太好。彭总。信号不太好。王总，这是我们公司现在的情况。然后如果再不存钱进去的话，工资就发不了了，然后银行也会起诉我们，这公司也就……怎么愁眉苦脸的？老婆来了。发什么愁？没有。再给我5万块钱呗。5万块钱，你看这样行不行？我现在给你转1万8，我自己留你2000块钱行不行？我卡里现在只有2万块钱了。不行，我就要5万。你看你要么你还我2天。还什么还啊？我现在卡里就2万块钱，给我留2000块钱，叫我加油，好不好？你现在还不肯跟我说实话？你给王哥在银行担保的贷款，你跟我说了吗？你都知道了。我还是听现在那个财务小刘跟我说的，现在公司发工资都发不出来了，你也不跟我说，你没有当我是你老婆啊？我不想让你担心，我知道你天天在家里照顾孩子，照顾老人很辛苦，老婆对不住了。这张卡是你平常给我的零用钱，我都存起来了。还有这一张是你给我买房子，我把房子已经卖掉了。啊，你就把房子卖了？那不然呢？我相信这些钱也可以帮你渡过难关。如果实在不够的话，我去我娘家借。对不起，那你跟着我搬运送卡。没关系的，夫妻本来都共患难的。就算你一无所有了，我也会陪你东山再起的。谢谢，谢谢老婆。
打电话叫我过来什么事啊？哎，过来了，这里有那5万块钱，你拿着。你给我这么多钱干嘛？当生活费了，你要去买衣服，做美容，好不好？没事的话，跟你这么小姐妹们去逛街，好不好？真好。去吧，去吧。那我先走了。去忙吧。老公，给我10万块钱呗。上个礼拜不才给你5万块钱吗？干嘛？你想留着钱给别人花？你看你这话说的，我也不是那样的人呀。你天天外面应酬，吃个饭1、2万都舍得，问你要个10万，干嘛？舍不得啊？留着给别人花？没有啊，那不是出去谈生意应酬吗？你看你这话说的，平时你看你有空的话，你愿意我不都把你带着吗？是不是啊？不是家里开销嘛，小孩子、老人、保姆不都要钱的嘛？好吧，给你。我这里有张卡，里面有20万，你看你省着点用，不是省着点用指的是什么意思？该买的买，不要做冲动消费。我知道了，我会省着点花的。那我先走了。好，慢点啊，注意安全。拜拜。今天下雨了。老公，来干嘛？跟你商量个事。你说。看上一套房子，然后跟你商量一下。看上一个房子，我们家不是有2套房子，住不过来吗？对啊，有2套，但是这套房子我喜欢呀，就想买一套房子，然后写自己的名字，给自己一个保障。什么2口子过日子写你一个人的名字，你是怎么想的呢？不是你现在公司做的这么大，然后外面天天应酬，指不定哪天就被哪个小姑娘拐跑了。你看你这么说的，我们在一起生活这么多年了，我是那样的人吗？平时去应酬的时候，能把你带着就把你带着，只要你愿意，不都把你带着吗？啊，不行，我就要买不买嘛？好，听你的，你开心就好。是你好。多少钱？你看中的那套房子？320万。这卡里够。谢谢老公。路上回去注意安全。好的。你早点回来吃饭哦。哎，王哥。那个银行都给我打电话了，你看我帮你担保的那个贷款，你什么时候给他还掉呀？银行最后的通知都给我了，不然就要起诉我了。这个事情啊，现在我也没办法，我这都揭不开锅了，兄弟啊，我现在帮不了你啊，你自己看着办吧。喂。那彭总，这不兄弟啊？喂。谁呀？我黄鑫啊。啊，怎么你说？那个你看我的情况你也知道，然后你看看你这边最近方不方便？啊？什么？我这信号不太好。喂，那个彭总。信号不太好。彭总。信号不太好。王总，这是我们公司现在的情况。然后如果再不存点进去的话，工资就发不了了，然后银行也会起诉我们，这公司也就……怎么愁眉苦脸的？老婆来了。发什么事？没有。再给我5万块钱呗。5万块钱，你看这样行不行？我现在给你转1万8，我自己留你2000块钱行不行？我卡里现在只有2万块钱了。不行，我就要5万。你看你要么你还我2天。还什么还啊？我现在卡里就2万块钱，给我留2000块钱，叫我加油，好不好？你现在还不肯跟我说实话？你给王哥在银行担保的贷款，你跟我说了吗？你都知道了。我还是听现在那个财务小刘跟我说的，现在公司发工资都发不出来了，你也不跟我说，你没有当我是你老婆啊？我不想让你担心，我知道你天天在家里照顾孩子，照顾老人很辛苦，老婆对不住了。这张卡是你平常给我的零用钱，我都存起来了。还有这一张是你给我买房子，我把房子已经卖掉了。啊，你就把房子卖了？那不然呢？我相信这些钱也可以帮你渡过难关。如果实在不够的话，我去我娘家借。对不起，那你跟着我搬民生卡。没关系的，夫妻本来都共患难的。就算你一无所有了，我也会陪你东山再起的。谢谢。
我过来什么事啊？哎，过来了，这里有那5万块钱，你拿着，你给我这么多钱干嘛？当生活费了。你要去买衣服，做美容，好不好？没事的话，跟你这么小姐妹们去逛街，好不好？真好。去吧，去吧。那我先走了。去忙吧。老公，给我10万块钱呗。上个礼拜不才给你5万块钱吗？干嘛？你想留着钱给别人花？你看你这话说的，我也不是那样的人呀。你天天外面应酬，吃个饭1、2万都舍得，问你要个10万，干嘛？舍不得啊？留着给别人花？没有啊，那不是出去谈生意应酬吗？你看你这话说的，平时你看你有空的话，你愿意我不都把你带着吗？是不是啊？不是家里开销嘛，小孩子、老人、保姆不都要钱的嘛？好吧，给你。我这里有张卡，里面有20万，你看你省着点用，不是省着点用指的是什么意思？该买的买，不要做冲动消费。我知道了，我会省着点花的。那我先走了。好，慢点啊，注意安全。拜拜。今天下雨了。老公，来干嘛？跟你商量个事。你说。看上一套房子，然后跟你商量一下。看上一个房子，我们家不是有2套房子，住不过来吗？对啊，有2套，但是这套房子我喜欢呀，就想买一套房子，然后写自己的名字，给自己一个保障。什么2口子过日子写你一个人的名字，你是怎么想的呢？不是你现在公司做的这么大，然后外面天天应酬，指不定哪天就被哪个小姑娘拐跑了。你看你这么说的，我们在一起生活这么多年了，我是那样的人吗？平时去应酬的时候，能把你带着就把你带着，只要你愿意，不都把你带着吗？啊，不行，我就要买不买嘛？好，听你的，你开心就好。是你好。多少钱？你看中的那套房子？320万。这卡里够。谢谢老公。路上回去注意安全。好的。你早点回来吃饭哦。哎，王哥。那个银行都给我打电话了，你看我帮你担保的那个贷款，你什么时候给他还掉呀？银行最后的通知都给我了，不然就要起诉我了。这个事情啊，现在我也没办法，我这都揭不开锅，兄弟啊，我现在帮不了你啊，你自己看着办吧。喂。那彭总，这不兄弟啊？喂。谁呀？我黄鑫啊。啊，怎么你说？那个你看我的情况你也知道，然后你看看你这边最近方不方便？啊？什么？我这信号不太好。喂，那个彭总。信号不太好。彭总。信号不太好。王总，这是我们公司现在的情况。然后如果再不存点进去的话，工资就发不了了，然后银行也会起诉我们，这公司也就……怎么愁眉苦脸的？哎，老婆你来了。发生什么事？没有。再给我5万块钱呗。5万块钱，你看这样行不行？我现在给你转1万8，我自己留你2000块钱行不行？我卡里现在只有2万块钱了。不行，我就要5万。你看你要么你还我2天。还什么还啊？我现在卡里就2万块钱，给我留2000块钱，叫我加油，好不好？你现在还不肯跟我说实话？你给王哥在银行担保的贷款，你跟我说了吗？你都知道了。我还是听现在那个财务小刘跟我说的，现在公司发工资都发不出来了，你也不跟我说，你没有当我是你老婆啊？我不想让你担心，我知道你天天在家里照顾孩子，照顾老人很辛苦，老婆对不住了。这张卡是你平常给我的零用钱，我都存起来了。还有这一张是你给我买房子，我把房子已经卖掉了。啊，你把房子卖了？那不然呢？我相信这些钱也可以帮你渡过难关。如果实在不够的话，我去我娘家借。对不起，让你跟着我当你受怕。没关系的，夫妻本来都共患难的。就算你一无所有了，我也会陪你东山再起的。谢谢。